心出发，开始做阵行，来一时做无路，有话讲来借路。一支草一点露，听着等待的脚步。想为你拢是苦天，想为你拢是苦天。我心，我从心出发，开始做阵行。成功。阿丽嘞，你最近的工程嘛无闲耍，即马你无闲啥？我即马做康复啦，我就无闲照顾孙大个啊。伊这哦，真正有够搞怪，啊，故意比做工搁较忝，啊，伊伫甲看掉嘞。哎，我嘛是拄伊病转来啊。哦，啊，即马外口天气嘛是搁凉凉啊，啊，你奈无穿外套？是啊，我煞袂记哩，我甲外头摕着信封穿啊。阿官知影我进前溜过信封，我若老实甲讲，阿官一定无欢喜的。我就无想着暗时天气变冷啊，所以我就无穿外头啊。不过放心啦，我唔惊寒，无代志。伊明明就是甲外头互信封满，伊为虾米无爱老实讲？小姐，你是真正忝甲袂讲话哦？无啦，看到你就袂忝啊。啊，唔着好佳哉，我有来互你看。安尼即马看详细哦。安怎好看无？安尼是毋是有精神啊？啊，你最近工程一定无闲耍，咱敢有时间出去行行的？啊，敢会开这多钱啊？不要紧，你放心，开就开吼，咱趁钱就是爱开钱的啦，放心。喂，系啊，我已经下班啊。哦，峰哥嘛在遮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我等你过。秀明姐卡来讲，要私底下找我讲一寡代志啊。哦，一定是要找你讲结婚的代志啦。结婚的代志，让你压力这么大。一开始确实压力足大个啦，啊，不过我即摆袂啊，等到感觉足好个呢。安那感觉足好个？因为我有一个目标，会当拍拼。虽然讲，我即马欠的钱哦，敢那会当买一个大嘛？啊，不过我着继续拼，继续赚，所来就是一间民宿，过来就是一间客厅，最后就是你甲我幸福的厝啊！你真正安尼想啊？很当然嘞，嗯。好啊啦，我们差不多要找秀明姐啊，互伊等收工也无啥好。啊，安尼我留卡带阮婿甲恁大兄。你来创啥？我来关心你，轮到大姨啊，就较早一点。免你管啦，我有想要看到你，我伫遐加好心哦，走来甲我关心。孙啊，咱今日二十几年啊，有一句话，我必须来甲你讲清楚。你拢动手啊，搁要讲啥？代志真简单啊，你着徛伫金档迄边，毋是徛伫兄弟这边。迄天我若是无动手，金档出来细汉的，敢有可能互你活的离开啊？从我做兄弟开始啊，着无你惊死，我惊啥物金档的啊？死嘛爱死到有价值啊！迄天若当安尼死在金档的手头，敢袂足冤枉？你早来遮搞讲这個，是要搞讨一个人情是？我命当一条啦，要爱你着摕去。
老师，不管你是不是相信，我是真心的关心。咱这个结拜兄弟，一直陪在我的身躯边，跟我做伙打拼的人，就干那你。我是真正足看重你这个兄弟，也足感谢你。我无可能阁相信你讲的话，那不是林某甲嫂，我绝对甲你好起滴水啊！孙啊，我今日看你，不是来甲你讲这个话，我希望你平安、健康。那你跟我出院了，看你安怎对付我，我拢袂要紧。我绝对话比你较久啊，看你安怎死。我若比你较早走，都要麻烦你照顾你嫂啊，也够你嘛。爱杰，你讲你绝对会活比我更久。你不是才回来，怎麼睡睡去了？呀，怎麼這樣？我是不是老了？站著就累了，坐著就想睡。對啦，你跟阿斌去找那個地主，說得夠順利？對方恐嚇地主，想要買他的地，看到我跟斌哥，什麼都沒說就走了。這問題怎麼解決？根本是豪哥派人去的。應該是金董的，叫阿豪去處理。伊就是想要摕到伊弟弟，所以你甲宝英离开叶平遐，是毋是在烦恼伊老阿婆的立场，会足为难的？宝英遐尼啊高义，还佫遐尼啊重情，叶平阿婆之前对伊遐尼好，佫帮助伊渡过难关，一定足感激的啊！一定无遮尼简单就相信讲豪哥是歹人。你甲豪哥变面啊，我是在烦恼叶平会佫较为难。那是我跟阿豪的代志啊，跟亚平无关系。而且我真正的目标是金党的，不是阿豪。金党的才是问题。上大的问题是，金党是成功的爸爸。我知啦，放心吧，我会看守关锁，你不用烦恼。现在外面天气也是又凉凉啊，啊你怎么没穿外套？我就没想到晚上天气变冷啊，所以我就没穿外套。不过放心啦，我不怕寒，没事。金峰哥跟我说，他说你只要我要给他6000块，结果他说3000块就好。峰哥为什么要对我说白菜？若是没事，为什么怕我知道？连我一个月给他多少生活费都说给心痛知道。美冠啊，你大嫂说你今天很累，怎么到现在还不睡？没啦，想一些事情啊，
你哪袂困？巴肚枵，困袂去，想要煮一碗面来吃啦。恁大叔哥讲，秀敏来银行，有找你去讲代志哦。哦，秀敏姐讲，我甲风格难买厝，伊要帮风格出一半的头期款。金峰啊，虽然是秀敏来万富啊，啊，不过秀敏啊，大金峰啊八岁，伊对金峰啊，就敢大姐在照顾小弟。风格有秀敏姐来照顾，后来还有手上哥的看家。今嘛，搁有我，干唔到。是，我也有阿兄的保护，我甲风格拢真好命。既然安尼哦，恁要买厝哦，另外一半的头期款哦，大兄替你出。唔免啦，阿兄，我知道你今嘛有咧趁钱啊，你毛毛咧乌白开。你把花的钱拿去做你的事业啦！王小妹，那大兄替你买厝哦，那也当算是乱开钱啊！在我上班的时阵啊，就是你上听我啊，这只是大兄对你的一点仔心意尔啦。阿兄，那我听你是因为自细汉到大汉，你上听我。以后啊，同我金花照顾你啊啦，金花啊，我真放心。啊，最近哦，我拢咧观察伊的表现，伊咧工地哦，一步一脚印，认真打拼，我有感动着啦。嗯，我认为哦，伊是一个值得你挖苦一世人的对象。我的心灵像冬天。我有感动到啦，我认为哦，伊是一个值得你挖苦一世人的对象。不信哦！你之前上反对我跟风格做伙，还是之前啦。啊，即卖情况已经无同款啦，伊的改变啊，我拢看在眼内。啊，你若想要买厝哦，就放心啊去买，大兄一定会听你啊。啊，不过哦，大兄是希望你会当先住在遮。啊，毕竟阿母哦，希望大家拢会当大做伙。啊，就算讲有囡啦，啊，你若要惊讲哦，会去吵着阮啦，阮拢会倒错。好谢阿兄，我敢会用去问你一件代志啊？好啊，你问啊。恁查甫人伫个啥物情形下，会甲一个查某囡仔讲心事啊？我当然是对有意思的时阵啦、啊。会记得吼、哦，当初我咧叫恁大嫂的时阵哦，嘛是啥物话拢会讲。啊，就算哦，讲到无话啊，嘛还佫会找话讲的。阿达，啊，恁金花即马规工咧甲你讲心事，你感觉真烦咯。啊，若是迄个查甫人开始甲查某人讲白菜的时阵。是不是表示一定变心啊？是不是金峰啊？问我你什么代志，我你发现啦？啊！我即马去甲恶起来问我清楚。无啦，我好奇问一下，阮真好无代志。是哦，你心头唔敢讲呢？我有你给我劝，我哪会唔敢讲？啊！你是要煮面？对哦。我煮两碗，啊，咱食两碗，好无？无爱啦，食宵夜变大块，啊，你有三高，你啊较注意。我煮的物件健康，绝对袂大块的啦，来一碗啦。无。啊，好好好，哼，你真是无代志吼？
无代志啦，你紧去煮面啦，我要休困啊啦，紧嘞。好啦，晚安啦。晚安，晚安。嗯。你敢若嘴讲无代志，啊，不过看起来都毋是安尼。我看你霸面甲金凤有关系。郭先生，那是走去倒位啊？你敢有看到有恁爸的病人？把我看到呢。敢不是逃走出去啊？郭先生，你出去敢有请假？谢谢哦。不是要给你啊，给爸妈的那个。各位，这几个兄弟分三班，24点钟报给地主，甲因处理啦。要闹人找我就对啦，遐白目的吼，敢来我绝对讲到做到白。我叫你去报给地主，不是叫你去冤家相拍。你若是要用拳头武解决，我就找别人。好啦好啦，大汉哦，你安怎讲哦，我就安怎做啦。为明仔开始，金凤缀你做，先带伊去种地。无问题。有听到？袂平啊呢？是啦，啊，咱即满就要落去种地，安尼敢会伤紧？咱计划书才拄送出去尔呢，审查无遐尼紧啊。若真正等到公部门通过了，咱才开始动工，浪费伤侪时间啊。啊，不过林党迄边敢若无要放弃呢，啊，安尼敢袂去影响到恁两个人的关系？莫想遐尼济啦，兄弟还兄弟，生理还生理嘛。对，我先来传明仔载物件啦，峰哥。电话联络啊！靠，会走啊！我想讲，迄个豆汤煮好讲。医生在去准备明仔载种地物件。哦。宝仪，你回来啊？你今日这么晚哈？是阿平叫你加班哦？无啦，啊，都今仔最后一天啊，我想讲，甲正总因兜变较清气咧。最后一天是什么意思？我好像是头路了啦，啊，你继续开讲，我先去哩。奇怪，啊，江总哪会向荣甲保养是头路？放心啊，小平起来关心啊啦。平哥，你也无代志，我来找几个朋友。哦，好。林哥，我嘛先转去林家美顾店啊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家里讲的是安怎？为什么伊怎也无欢喜？我介意，无安怎啊？啊，伊可能是做工课伤忝啊啦。我替廖玲呢，伊敢无较好？你是不是讲白贼叫你讲廖包？我无啊，我是了解啦。查甫人哦，有时阵不得已会讲一挂白贼。啊，不过若要讲，就绝对唔通让太太发现。平哥，就算我搁较不得已，嘛袂对阿官讲白菜啦。你面色怪怪哦。无啊，我哪有？你若是有苦衷，无想要让下官啊知影，啊，你讲白菜，我会当接受。啊！不过你若是外口有查某，我就直甲你剥皮啊！斌哥，我是无可能伫外口有查某的，我的心内就干那管一个，我会当怎抓？那亲像你先做执行的哦，确实无可能。无啦，我风格呢？我这么漂白，有啊，废话免讲。
飞弟啊，李官也无欢喜，你都爱负责处理。是，我即马来去处理。那就得，爱国啊，我一生只感动你一人啊。已经电厂复工了，那个恐吓的人都无搁出声，啊，安尼看起来，这人应该甲阿耀有关系才对啊。老师，敢袂是迄个李长啊？迄个林振雄早就收卡洗手，袂咧消夜的事啊啦。而且这个代志，也毋是坐火人做的，安尼看起来。应该是阿瑶较有可能用这种手段。问题是讲，伊哪会发现老议员跟我的关系啊？伊冇可能根本唔知影老师跟老议员关系，只是为着要解决电厂的代志，才来针对老议员。啊，万通代志啊，想到周全才行会远啦。哦，要时阵啊。把他放弃老爷，飞弟嘛，你玩下你做嘞，哦，你嘛去找爹啦，我惊阿豪，我都丢阿瑶了。甘光老师，要不信任林文豪啊？我唔是无相信伊啊，阿豪这个人，当时啊上过两心啊，可能会害输啦，而且两个人阁有冲突啊，我惊到时又阁会牛波。所以先准备起来等了。你也是去找爹啦，那有找到吼，我通知阿豪来处理啦。所以袂当哎呀有翻身的机会。是。我甲这个人的竞争会愈来愈激烈，我袂当阁成功徛去赢一边。来，赶紧给成功回来我的身躯边。喂，李坤要要找老师。好，我知影，先叫伊伫外口等。叫伊入来。你先往家等。哎，李董，小姐，哦，没李董叫个真好听啦。你俩算利用我的兄弟来对付我，我就会冷心让伊啊。你真正想想这啊？我想要看卖啊，阿豪对你是不是会冷心啊？想袂到你直接承认，我俩算你会继续隔空结盟。真介你都给我建议啦，我这人无适合隔空结盟啊。当然，我嘛照你的建议来调整。我知影，找老议员伫背后冲工的人就是你。我嘛知影，你背后威胁老议员的人嘛是你。你调准讲用袂记钱的相片来威胁老议员，叫伊去电厂复工，你就会当威胁到我的利益咯。原来电厂会当复工。真正是有人去威胁老议员，伊也无忍耐的，那会掠出迄个人就是我。我甲你讲啊，徛我这边议员哦，坐敢那耍的啦，无差个一个。不管有几个，我拢会亲像规挂百丈同款，总甲挂出来。我都唔相信，我一个正牌经营的公司会输予你这个用非法手段的 BP 小组。我的心灵像冬天。不管有几个，我拢会亲像规挂百丈同款，总甲挂出来。我都唔相信，
我一个正牌经营公司，会输予你这个用非法手段的卑鄙小人。你等啦，我看这个社会你还袂溜透透呢啊！只要人脉好，关系好，违法的生意照常敲开来变合法。我那跟阿弟有人有关系啦。啊，讲关系，讲人脉，人人拢有啦。啊，不过有一种人脉吼，是对你真正有帮助的。啊，另外一种人脉是敢那手机啊拍开内底通讯录尔尔。啊，你等，你是倒一种啊？你若要继续用 BP 的手段，我只好找成功替我的电厂做形象广告。我要让成功知影，伊的老爸找工要甲斗相共，实际上伫个背后。一直做一挂违法、未记账的垃圾袋，破坏人的亲情，应该不是你当的作风嘛？这是我甲一个先拜学的，也毋过我学无透，佫差伊一大截，因为我无法度错甲参像伊遐尔粗残。你了准讲，我毋敢对有实讲啊。成功会受伤的艰苦，要么等伊好起来，伊应该徛伫我这边做伙来对付你。成功若真正安尼做，我嘛就亲手甲剁掉。伊是你的后生，将代志做出来，为了替阮小妹报仇，难免爱有一寡牺牲。看起来。你也靠牺牲别人来寻求你家己啊！成功是你的后生，是恁变文变个凶杀的。到底要安怎？你才肯收煞？我爱你了解，彼时日你是三斤鸟加四斤出，若要做生意哦，你永远徛伫后尾啊！既然你坚持必输赢，我只好奉陪到底。看起来阿爷真正把成功当作是伊的基地，这个老油啊嘛是阿爷强下的，知影爱用这种方式来威胁我，代志是愈来愈趣味啊。当时你去病院啊？我交班巡班，即阵无看到伊啊！少年是创啥啦？你无甲顺一个好？无啥物少年的啦。啊，我听其他护理师讲，伊原本是讲伊要去楼卡买物件，人就无去啊。我已经有请警卫到三工，因阁无看到伊，毋管伊继续找。无人接嘞。是顺着是惊开刀，才会去外口散步，排解紧张。是咯，我先带雷蒙伫病院附近找啦，啊，若有消息吼。我知影，我若有郭先生的消息，会敲电话给你。抱歉了。就伊在闹的，八九年啊，一直拢无代志。啊，即摆开刀甲摕出来，啊，若去肺病，性命休去，加予大家了麻烦。这个金也无效啦，孙阿个性你嘛真了解，伊若家己想袂通，哪哪个可能拢无效。
我真正是想无的，明明答应要开刀，为什么还要逃走？敢是惊去麻烦着别人，才拒绝别人的关心啊？我捌听过方哥讲过孙大的代志，像这种重情重义的兄弟人，性命对伊来讲可能是上重要的。确实有真侪兄弟人，参像你讲的安尼，确实开刀了，可是我人照吧，不如卖开，去做一寡家己想要做的代志。这拢是理由，人会当活的上重要。若是找到阿顺，一定要靠康伊倒去陪伊。来，哪会你一个啊？你忙嘞？放心，雷邦已经联络到顺大的，不过顺大无想要见到任何人，只愿意甲雷邦见面啦。雷邦即摆去找伊啊。即摆靠。顺姐。啊！你走遐紧要创啥？顺姐讲会等你，就会等你啊！秋水水，秋啊！安尼足无乖，我会足生气，你也袂当安尼啊！喂，妈咪，有啦，顺姐即马就伫我的边啊。你伫倒位？我即马过去找你。啊，不过我答应顺姐，袂当甲别人讲伊伫倒位呢。你放心啦，我会甲伊带转去。你甲手机仔摕互恁顺姐听。阿咪，顺姐即马无想要讲电话呢。啊，我会靠近伊转去啦，你放心。嗯。哎，顺姐，你哪会当啉酒啦？这久无啉啊！好啊，你还袂十八岁，袂当饮酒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唔是啦，你手头迄罐好啊，全部拢好啊。你免劝啊，我袂听啊。我无要苛劝你啊。你拄则毋是甲你妈咪讲啊？我若是无安尼讲，妈咪敢会放心挂电话？你是才出头就做？哪有你做？住伊住住嘞，都甲走出去。你之前毋是嘛同款？根本就无共。我迄时已经伫厝内乖足侪工。而且大家拢知影我要去倒位啊，哪会像你啊？大家拢在找你。会当卖找啊？哪会当卖找？做唔着代志，就先处罚啦。你即摆转去病院哦，新农姐姐一定真生气，一定会甲你加煮几啊针。你哪屁？顺姐，阿姨早恁拢会接我妈咪的电话。哪里？为什么无要食？在你上幼稚园的时，有一届下课，豪哥甲嫂啊，拢伫咧无闲，无人会当去甲你带，啊，你就一直哭，你敢会记？迄不是我啦，我哪有可能这么爱哭？袂啊，你就用老师的手机啊，打电话给我。我就随我去幼稚园，啊，幼稚园老师哦，敢唔敢甲你教好啊？惊我是歹人。啊，你无笑的时阵，就真正像歹人啊。嗯，啊，像歹人，你可以伫搞救的。啊，你就甲老师讲，除了爸爸妈妈的电话以外，你敢那会记得我的电话号码？自从迄届。我就怕你会出事情，随时都会需要我。这十几年来，我就都没换过电话，怕你会忘记。别哭啦，你哭啥？顺姐就不是要讲给你哭的。姐，你对我这么好，我永远会记你。你还一直陪在我的身躯边，顺着这世人，
有你这个客查某囡仔，就已经足满足啊。那安尼，你听你客查某囡仔话好无？咱回去陪伊嘛。我的心灵像冬天，冻在伤心的空嘴，缘分多。心自我开始做阵行成功的路。顺着这世人，有你这个客查某囝，就已经足满足啊。那安尼，你听你客查某囝话好无？咱回去陪伊嘛。顺着甲你同款，拢无介意陪伊。啊，而且我即马身体阁好好啊。我需要回去病院啦。顺姐，你是大人呢，无介意爱用讲的，袂当安尼家己偷走，安尼大家就烦恼。李某，顺姐答应你，只要你敲电话，我拢会接。你这么听话，你就听我的话好不？咱回去病院啦。安尼。顺姐当啉酒啊，啊无转去病院就袂当啉啊。你袂当啉啦，你破病呢。你乖啦，莫让你妈妈烦恼，赶紧转去。啊，只要你想顺姐哦，顺姐一定拢会接你的电话，安尼好不？好啦，啊，我一直陪你，万一你无想要插吧，就惨嘛。我袂阁勉强顺姐啦，顺姐莫答应我，绝对袂当让我找无你哦。好啦，我紧转去啦，哦。顺姐，我要走啊。嗯。啊，我真正要走啊。好啦。姐，等你。这看起来足好耍嘞，我嘛想要学。耍几下啊，就要转去哦。嗯。啊，这石头哦，就要紧较扁，伫水面上哦，才会飞较远。嗯。啊，目睭看伫水面嘞，安尼轻松啊弹。啊！呀！大雄哥！啊！你敢去给他打的？嗯。哎，厉害啦！加啦！你现在，把手伸出来。你们那不过一两个差等嘞，这阿孙实在是。怕麻烦别人，就唔惊别人替伊烦恼。免紧张啦，阿顺阿上听林檬啊，伊愿意甲林檬见面，应该会听林檬的话。啦，放心啦，迄林檬哦真够努力，事大无伊的话。奶奶，哎，奶奶一个人啊，你顺姐嘞？啊，顺姐讲伊想要伫遐想一寡代志，啊，不过伊有答应我，可能较晚就会转去陪伊啊。你真正是予人袂高中嘞哈！啊，你唔真敖撸，你用撸的唔都爱甲人撸转来，你哪会当帮伊一个人伫遐想代志啦？万一若想想，颠倒出代志，啊你要安怎？哎呦，我就无想要勉强顺姐噶，伊有答应我，我打电话予伊，伊拢会接，绝对袂阁搞失踪啦。放心啦，阿顺答应你，我都会做到到啦，咱予伊加一寡时间啦。你莫，你爱随时甲顺姐保持联络，知无？嗯，我知，我会叫三顿打电话给伊，搁会固定传讯息叫伊回啦，绝对袂搁给伊失去联络。好啦，我先传一顿，看完我要去上班。啊，妈咪，我无爱转去啦，厝内无人啊，你给我留伫遮啦，我搁会当甲阿伯、搁有西报告顺捷消息啦，拜托啦，阿伯，爸
拜托啦，你替我甲妈咪讲啦。亚萍，你有柠檬留落来啦，看完我送你回去。你先回去点无用。安尼就麻烦你啊。乖乖在家，别当我白乱走，知无？知啊，我绝对袂乌白乱走，我会乖乖听阿爸话。安尼我先来走。好好请假。北关，你今日休困？系啊。啊，你徛伫遮创啥？带人出去行行，电话来过。感谢师，安尼麻烦你啊。我是无可能带你去，免看。林某，今日有空无？后回阮俩出去才带你做伙来，好不好？啊、哦，小姑姑真正就好呢。小姑姑，师儿若是无乖，你就莫甲伊做伙啦。放心啦，阮阿官哦，无可能放杀我的啦。守山哥，我先出来哦，拜拜。在。啊，我新传讯息好瞬间，阿姨讲欣桐姐姐阿姨较早转去病院。嗯，伊讲伊知啊。哼，这个瞬间吼，大人大正，搁安尼无听话，我会伤家己的身体。恁瞬间真疼你，你要好好甲顾康。叫伊来接受治疗。嗯，这世间上除了阮爸爸，就是顺姐对我上好的。但是我无想要勉强伊，我会甲伊讲道理。哎，阿伯其实嘛对我袂歹啊，我西的排名就较后壁啦。伊实在哦，最爱甲我欺负的，哦，佫爱甲我念啦。阿伯啊，那是顺姐佫继续安尼无听话吼。我就给伊变第三名，哎，不，你第二名哦。嗯，其实只要阮爸爸看到了顺杰，顺杰一定会听阮爸爸的话啊。对，安尼我一定要回去跟爸爸讲。你拜托个人哟，我煮物件给你吃，看我阿弟陪阿伯来陪伊。哦，就要安尼，啊，是讲顺杰要回去陪伊啊，为什么咱要去？咱替顺杰请假。替伊把病房留落来。小三哥，郭先生的状况真无适合出院，医生搁咧评估讲要安怎开刀才好。伊会走出去，应该是还未有心理准备啦。我会想办法扣劝伊回来。小三哥，郭先生的状况真无稳定。啊，若无被雄雄昏去，而且佫足唔听话，像顶届着穿嘛是安尼啊，根本就无要承受家己的性命安全。医生的建议是讲爱开刀，所以请首善哥一定要靠劝伊，请伊倒来治疗，唔通佫拖累啊。欣桐姐姐，顺杰毋是无听话啦，伊是话较少，其实伊心内足惊的。会惊，阮拢会当理解，大家拢咱家己斗三工啊。啊，只不过伊安尼无请假就离开，病是有可能请伊别处伊的哦。嗯，我阁袂当先替伊请假，阁给伊一天的时间考虑，我会考卷伊回来。你先休困，阿伯先来回来。阿伯，拜拜，多谢你送我回来。爸爸，是阿伯送我回来哦。因为下晡的时阵，顺杰偷走出去，啊，我陪阿伯去病院替顺杰请假。阿伯还有煮物件给我吃呢。哦，到时候我派人出去找啊。唔免，我已经找到伊啊。啊，不过你也是唔肯转去病院，爸爸，你即马赶紧打电话给伊啦，你的话伊一定会听。哦，即马晚了，先让你顺便休息啦，吼。啊，你明仔一定要靠伊哦。啊，等一下，我有话要跟你讲。林妈，你先去。为什么？乖乖听话啦，先去休息，吼。嗯，阿伯，拜拜。
再见。我甲阿斌讲的话，你应该听我意思看。你免利用斌哥甲我讲，你有外无奈。我无迄个意思啦，我只是要甲你提醒。提醒我放手，我放手，你敢会放手？我的心灵像冬天，冻在伤心的空嘴，缘分多。你先去。为什么？乖乖听话啦，先去休息，哈。嗯。阿伯，拜拜。来吧，再见。我甲阿斌讲的话，你应该听我意思看。你唔免利用斌哥甲我讲，你有外无奈。我无迄个意思啦，我只是要甲你提醒。提醒我放手，我放手，你敢会放手？你若继续唔知悔改，总有一天，咱来输赢的。你阿斌转达我的话。我收到啊，做你出手，我不要紧。亚平真烦恼伊，即阵啊，为着你的代志，一定去姜伊替你拜拜。你若真正为你的母亲着想，可可因出国，唔通为着要替金党做代志，去伤害到你上亲的人。还有这个真坚持，伊若个金蛋开嘴，一定会先养着我一命。我安那做，才能保护你们个亚平。孙啊。你若在这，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的。到当去病院，到啊，开刀嘛无保证会好。啊，就算哦，你要骂我是输啦，嘛无要紧。为滴，我无想要冒这险。要开刀唔开刀，你家决定啊。那么至少爱听医生安那讲啦，听医生反复去做就对啊。医生要讲啥，我拢足清楚啊，我嘛拢有注意。啊，这届哦，的风气是我家己伤忝，啉伤济，甲我病无关系啦。你有咧注意，煞逐工啉酒，莫甲我讲这废话啦。你即摆是要缀我走，还是我叫人甲你赶倒去？姚哥，唔是我无爱听你的，是我无想要甲时间浪费伫咧病院。天界，你甲我讲，天公伯啊，留这条命给我，就是够有灵魂。爱我去做，既然安尼，我就无应该把时间浪费伫咧病院，我应该去做我应该做的代志。你应该做的代志是啥？保护我尊敬，我关心的人。你即摆这个身体，你要保护啥？你会当保护啥？听医生话，把身体顾好。你唔知有法度保护你身躯边的人，姚哥，我真有可能因暗困去，明仔载就爬袂起来。我真正唔知影，我阁有偌济时间通好用，所以我拜托你，剩的时间，我想要用我家己的方式去过。即届，我真正无法度。听你的，
这么体谅。我尊重你的决定，也不过不管去倒位，拢要我知影。也个酒卖给你嘛，若真正身体不行者，一定要去病。好，我答应。若有需要，我一定会去病。孙啊，我想要看到你娶某生囝，过上简单、平静、幸福的生活。这是我这个大兄对你的期待。盛豪集团若真正来做联保，到时电厂的工程若出代志，盛豪集团嘛一定做伙死。今当一步棋，真正行了就水亏。喂，吴经理。我要简单安排一下，大家轻松一下，哪啉哪讲。当然哦，还是讲正事为主。对对对，咱暗时哦见面再讲。好。喂，亚平啊，暗时我招到一个人客，你替我安排一下。上无简单，才要开始心查，啊，即嘛阁拄着这种问题，奇怪，啊，敢讲真正有人要针对手指科技？如果，啊，那雄雄摕袂着太阳能电板，你唔想联络好势？我听讲是即嘛吼，盛豪集团要去几啊座电厂啦，啊，货拢互因收去啊，啊，咱若要买哦，可能还等下明年才摕到啊。先啊，你是不是真甲董事长有什么代志？即马解决电棒的代志，上要紧啊！我有咧问啊啦，我是惊讲哦，啊即马进货成本还阁定了，唔知是不是去影响到计划书的审查会？无得，拄着啊，该处理嘛是爱处理啊。不然即马环评过来一段时间啊，咱紧想办法调回调啊。姚哥。亚平啊，我甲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最重要的客户，吴经理。吴经理你好。吴经理，这位是我的太太，江总啊。哦，林董诶，你夫人足水诶呢。哈哈。对吼，我是唔足好话呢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吴经理，你伤客气啊，这个小姐比我搁较水，等下请因过来。之前迄位杨总最近敢有来过？无呢，最近拢无看到。静雯，柔柔，
恁过来。坐。来，你坐遐。那边啦，遐开上好的酒。好好招待黄经理。黄经理你好，我是郑文。哦，我是罗罗。今日是阮来服务您，请多多指教。郑文小姐甲罗罗小姐拢足水的呢，气质阁足赞的。黄经理，你唔敢嫌啦。黄经理，多谢，请多多照顾。对哦，当然啦，你美女遮多吼，我一定常常会来啦。吴经理，恁是不是有公事要讲？啊，对，林董诶，你贷款的代志哦，我拢交代好势啊啦。哦，经理啊，恁什么时阵会当签约？你放心，明仔载叫会计来我迄边签约。啊，因啊，等等的，都拢 OK 啊啦。今天就多谢你呢。哦，我欠你少，就多来先请你。我知，你后摆吼，常常请我来这啉烧酒就好啦。好，一定一定。来来，我给你，好的哦。好的。送啊！来。哦，郑文气质就好诶。姓戴啊，姓，啊对啦，咱来啉，江总诶，咱斗阵啉一个，来，阮两个啊，做一件，啊，我亚平啊，你不用你代志，我先去陪。黄经理，我敬你，祝贺你事业顺顺利利。啊，你们大家就有诚意哦。赞，这个我介意，以后吼，这个就陪我过年啦。哈哈哈！歹势啊，黄经理，我今仔陪酒，无陪出庭。不要紧啊，你气质这好，我足介意你啦，咱休困一下就好啦。无啦，莫安尼啦。不过啉一酒嘞，啉一酒就好啦。你莫安尼啦。阿来啊，加碰过。经理啊，你。啥臭啥？你敢较尊重的哦？林大，你太太在创啥啊？我甲伊硬哦，这是我的事，我不准你动我的小姐。我动手安怎？你无听我就拍你，弄啥？你。好啊，你用卡冷静一下。经理啊，你若是有需要，你能甲我讲，我会当另外安排嘛。人店有店的规矩，请你谅解。啊，菜卖就菜卖啊，我讲啥物规矩啊？静文，你请，你请。连在你是你哪个人客？我今日让你坐两回，那外头是别人，我绝对让你断脚断手。林董诶，你哪个有想要贷款哦？你就好啊，想看安怎啊，跪下做啦。吴经理，吴经理，太衰啦，你莫生气哦。亚平啊，开酒吧的生意会拄到什么款人客，你毋是毋知影。啊，敢说安尼才是人客？这种笨手，上好卖。做你怎个走来啊？因为伤寒啦，今去向着老师你休困啊。哦，贷款的代志，按时要怎处理啊？哦，用生蚝来做连补无问题啦。因为阮老一间厝是登记亚平的名，亚平哦，甲我一个朋友担当借钱，厝已经设定好伊啊啦。唔经理讲，安尼咱的连补就有问题，无法度转贷。哦，我想袂到恁太太哈，事业做甲遮尔大，两放款哦，小周转金嘛，
伊照钱行为哦，可能外口钱伤济，啊，恁是要收转来哦，恐怕袂遐个。啊，恁太太看着就足真讲，那连厝都摕去设定。啊，用今日迄边啊，会当带话出就先带话出，啊，赶紧搞伊两块地买落来。啊，光电板的部分呐、啊，我用叫阿明，甲去用你这的周转金哦，先刷过用啊。老师已经买光电板了，跟某小门介绍。那市场的介绍就是安尼啊，无啥物好问的啊。啊，赶紧进行下一步。哦，好，那呢我就去黄经理那边嘛，加油签签的。啊，黄经理是安怎？啊，暂时我较失礼啦，无注意去影响到黄经理的心情。这都应该怪你啊。哎，把咱的贵宾带去小酒吧，莫怪出代志。这个等下又去找经理解决事。我真照顾我的太太啊，啊，看起来是真有地位啊，结果这么冲动，讲要讲断脚断手的啊，啊，拢为了顾你的面子啊。伊只是较关心哦，点来小姐啦。唔是调侃针对王经理啦，我个念啦，以后绝对哦，袂阁发生这种代志。做生意上重要都是利益啦，当客都是在利益啦。是。啊、为着小姐个得失当客，是上公个代志啦。哦，你也甲提醒啦，哦，客安侪钱，用安侪精神，啊，无做几工都收起来啊，那不是真无彩。老师，我保证以后绝对袂阁发生这款代志。吴经理一边我甲解释，应该赔偿的，我嘛已经做到回满意。好了，好、老师，我得先离开。好。这阿公，你的厝里要借钱已经设定给别人了，你敢不相信？老师，告诉我去调查。你去调查江亚平银行来往的记录，阿哥有看伊是不是有较好的朋友借钱？是。你来，豪哥。小飞，银行这两天哦，就将贷款的钱哦拨落来，那两块地，你给签落来。豪哥，那两块地价关到不合理，敢直接要签？这嘛是无办法的代志啊，就算搁较贵哦，嘛是爱买。我袂当让金董哦，对我有钱两块块去。我叫你去查曾成功的亲戚北部，你到即马也无消息。好可惜嘞，不过我只查无任何线索。好了，你上来。多谢豪哥。今当这颗老根，实在就歹对付。今明仔就要回过去，那有啥物问题，就找郭先生。哦，了解，多谢江总。安尼，我先离开。你找我啥物代志？这要拜托你签名。
我需要你配合我，跟我结离婚。我的心灵像冬天，冻在伤心的空嘴，缘分倒袂过。因为伊拢是苦天，我心我从心出发开始做阵行。我需要你配合我，跟我结离婚，这是为了要保护你家里无。你先讲原因。我即个伫盛豪集团去招待，可能有问题。跟我结离婚，你都别受到影响。是我大的问题。盛豪集团可能会倒。这么严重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我想要出去，只有这方法才能保护你家人母。你别管了，我都已经处理好事啊。你起码听我清楚，出去的部分我应该担当陈忠贵啊。伊答应配合我做一份假合约，还有来你表示讲。俺提出做抵押去甲伊借钱，还要做啥？阿哥，这是保险箱的首饰，内底拢是不知名的有价证券。这物件，你一定要想好。有这做善了，你甲林文的生活都不会有问题。林文豪，你到底是咧创啥？你为啥会不甲要甲我结离婚？还是讲你真正想要跟我离婚？对我来讲，这世人上较重要的人，就是你甲林某。我哪有可能想要跟你离婚？请你相信我，这一切都是不得已的。不过这是唯一会当保护你甲林某的做法。你有什么困难，你跟我讲，我替你解决。这不是你能解决的事情，你莫牵涉进来。我唔知影你为什么要安尼做，啊，不过我知影一定跟金丹有关系。你甘愿跟我吃离婚，嘛无愿意停止跟金丹合作。你真正要我签这婚，离婚协议书？请你配合我，以后别去麻烦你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我的情人。你配甲好，你会寒无？啊，还是会烧？啊？袂啦，哦，你来看起来比我较紧张哈。你为着要生囡仔，唔然人无爽快，即摆佫带伊，我当然紧张啊。啊，我即摆毋是好好。无，我甲你讲，明仔载医生若讲评估了后你无适合，一定无问题。我明仔载绝对会当顺利植入胚胎。好啦，你多休困，莫讲话。我毋是已经倒了呀。植入胚胎了后，要倒偌久啊？差不多两点钟。两点钟？我哪会听人讲至少要倒十个月？那是要安胎，因为还不够稳定，所以就要倒较久的，安尼才会当甲宝宝落入腹肚内啊。你为着要生囡仔这么辛苦，我一定陪在你身躯边。
每一个做妈妈的都嘛安尼啊。我绝对哦，要给你一个幸福圆满的家，这是我的梦想，我已经想足久啊呢。你安尼哦，我真正足有感的。安娜，多谢你愿意安尼支持我。咱若是会当有咱家己的囡仔，我一定是全世界上幸福的妈妈。我嘛是上幸福的爸爸。任何个讲哦，放轻松，没有压力，植入胚胎了哦，剩的就是纯基主人啦。我答应你。你不爽快吧？来，我给你抓抓。哎呦，唔免，我真正无代志啦。你唔免点解一直在陪我？那病医哦，我比你搁较省呢。啊，你唔是有幺零零八要讲代志？边个去处理啊？我讲就好啊。我即摆生囡仔，我足无闲的哦。就问一下，你是有啥物头无用的哈？植入胚胎我嘛有份，我伫只过条啊，我会甲你吃吃吃。啊，拄只阁紧张甲要害，即摆阁会晓讲酸笑啊？我无咧讲酸笑，我甲你讲，你是毋通偷走去找信通开讲，人足无用的，你就是伫只好好休困，免紧啦。知啦，我知影明仔载足重要的，我袂安尼啊。我希望你辛苦一届咯。高哥啊，辛苦你啊！啊，明仔载我会过去啦。啊，若是啥物问题吼，咱啊当面讲吼。会啦，我一定会传啦。啊，毋是哦，靠我排坐。阿兄，哪有这个看板？好啦，多谢你哦。好好。阿兄。阿兄。哎，你倒来啊？啊，阿哥啊，啊，你去接彩虹啊？无啦。洪阿仔讲我今日转来啊，哎呦，看到伊洪阿公哦，伊要坐我的车，哎呦，去城钓看阿母，嘛陪阿母一道嘞。彩虹啊，啊你真系真有心嘞，啊我专工走去城钓陪阿母食饭，阿母一定真欢喜吼。嗯，我喺南部哦，真系坐工，嘛应该看阿母啦。哎，啊你至少去中南部找业务，啊工作有顺利无？啊，兄弟问你。啊，一阵仔无做吼，顶来弄会较辛苦啦。哎呀，我先去。哦。别啦。哎呀，歹势呢，啊恁这么无闲。我也受累心地哦，照顾阿母。袂啦，阿母即阵转去，状况有较好无？伊甲亲情开讲的时阵哦，迄精神哦，都特别好呢。啊是讲哦，迄状况嘛是起起落落的，有时阵哦，也无想要讲话，啊雄雄歹讲话，我知伊讲啥哦，伊拢歹甲应啦。上感觉，嘛是足艰苦的。这个情况哦，会愈来愈严重啦。伊前几天哦，搁伫查讲哦，要看阿爸。我就甲讲，阿爸已经过身啦，啊，伊种拢袂听呢。我无法度，我只好带伊去看阿爸，正经住喺安养院去行行看看个啊。阿舅，你辛苦咧。袂啦。对，阿兄，这有你，这是阿母哦，亲手做的饼，伊有特别交代讲哦，一定要交给你。阿母会晓做饼？嗯。哦，阿母哦，就常常爱我去找一寡迄解钢筋头的协会啦，阮就找到一个所在啊，啊，我就带阿母去，结果就发现讲哦，阮找唔到位啦。遐好做啥物？创伤性脑损协会哦。等下，嗯，我是问你讲，阿母会向做饼，啊，你甲我讲创伤性脑损协会要创啥？无啦，阿兄，你等我讲完啦，我也未讲煞啦。
迄协会内底哦，足侪人伫学做饼，阿母就讲哦，希望会当甲伊斗三工，伊哦就留在遐做伙伫遐做饼啊。阿母哦，会足欢喜个呢，我着用阿母个名义哦捐钱。安尼真好啊，啊你管我济。阿母本来是讲捐钱辛苦啦，我想讲安尼敢会伤少，我着用伊个名义哦捐十万啦。阿强啊，啊你即马有欠着钱，哦，阿哥摕钱哦去帮助人。阿兄哦，给你一个赞。正代志哦，红阿唔知影，啊你千万唔通讲你哦，无问题啦。哎，迄捐款哦，咱兄弟啊一人一半，我照顾替你。唔免啦，迄以后厝内所有开销拢是你出的，你别管收钱哦。好啦，阿叔无滴，恁家也袂食吼，我即马去了，叫红阿落来煮饭汤啊。啊，唔免啦。我看哦，太阳遐尼忝了，我等下哦出来凊彩食一碗面就好啊。我食面。嗯。啊，恁翁阿母啥物咧？同款啦，伊都就一直白话讲哦，替伊还钱。伊是嘛哦，所有朋友拢知影讲哦，伊买着一块无值钱的地，连借伊钱去头家娘啊，只嘛讨钱讨紧紧嘞。还是该头家女借偌济啊？借五百万啊，就是借来买的刷迄份啊。遐尼济哦！伊一家吼，落去中南部遮尼久，迄业绩哦，佫做会到十万呢。阿强啊，人咧讲哦，翁阿母就是爱共同承担，啊，互相扶持。我相信啊，这代志一定会过去的。啊，你若是有能力哦，就加甲彩虹啊斗相共一下。我的心灵像冬天，冻在伤心的空嘴，缘分倒袂过。这回忆拢是苦甜，我心我将心出发，开始做阵行，成功的路。翁阿母。就是爱共同承担，啊，互相扶持啊！我相信啊，这代志一定会过去的。啊，你若是有能力哦，就加甲彩虹啊斗相共一下。这我知啦，啊，不过还是爱予伊小可教示一下，伊以后才会乖啦。所以哦，我就袂加讲啊啦，啊，你家己哦。爱怎样分寸？头家娘，我即个吼落去南部，迄生意哦，毋是真顺利啦。诶，无论我哪拍拼，迄业绩还是无啥理想，唉，都需要继续开发。我甲迄南部的风水真正是袂合咧。阿娘，啊，歹势啦，啊，欠你的钱，搁要按一算嘛。我保证啦，迄钱若是你来吼，我绝对头一个还你，吼。哎呦，迄头家娘吼，搁敲电话来要讨钱啦，我今嘛哪有钱通我还伊？你银行内底不是搁有钱，你就是领出来还人嘛。啊，你最近唔收袂落个过？迄头家娘讲，你有赚到钱啊？啊，你着加减，我倒处理一下嘛。我已经替你处理一千万啦，你是够爱我退偌济出来？我今嘛吼欠这么侪钱，你无要斗相共吼，无大劲啦。过来，互我转来看阿遐人爷哦。阿遐当时对你人爷啊？那不是我好心把土地买落来，伊哪有法度去开公司啦？哼，啊，佫讲啥物哦？是阿生的，是伊的温情人，我才是上大温情人，真正哦是唔知好歹。事实着唔是安尼，你敢要硬哦？你拢袂歹势哦。莫讲我起来无效的啦，你哦无想甲我斗相共，是春班，是要看心？
我即摆已经排咱甲雷管的信贷啊。假使哦，我也是替你一平心害，银行信贷就行袂出来，迄到时哦，信用就会出问题。你有敢有法度负责？啊！你身躯底明明就有钱，你先摕出来还嘛？我的身躯嘛无偌济啊，轻轻的。啊，到时无钱是要安怎过生活啦？若是安尼哦，你有甲恁头家呢小参详者。啊，今嘛拢几点啊？啊，你搁歪煮哦？无心情煮啦。随在你。阿伯回来，阿姨看到无？我无看到伊啊，我是去甲金凤提便当的时阵，金凤甲我讲。啊，你来袂等去甲关心一下啊？我足无闲的，我哪有时间？啊，你著做你去无闲啊，你免专工走来我遮啊。我嘛是爱休困啊，哎，这是金凤特别替你传，伊讲我甲你监督爱食好饭。嗯，啊，你敢有食哈？我凊彩食食就好啊。阿伯，咱做伙食啦，叫你做我食袂完。安尼啦，我开始。免啦，我唔是白人啊。你为着要生囡仔，遮尔辛苦，我若无替你做一寡代志，我心袂安。好啦。啊！进，小明姐。哦，我啥物拢无看到，我看看下。哎呦，不要紧啦，食饭尔。来啦，你今仔值班哦？系啊。先啊，阿伯你等下看阿肥啦，看伊人有较好势无？阿肥回来啊？拄回来。好啦，真好，安尼小敏就麻烦你啊，我先回去。袂啦，我拄仔好想要甲小敏姐开讲。嗯。阿姐好玩哦。好啦。我明仔载过来。知啦。麻烦你。怎？做我什么代志？真正不是我爱家暴呢，我伫咧考考手上哥迄个好兄弟哦，爱紧转来住伊，爱讲拢讲袂听，态度阁有够歹。你是讲阿顺哦？是啊，伊到即马还阁伫咧外口爬爬走的，随时拢会有危险的。伊的状况真正遮尔歹哦？嗯，我有去问迄脑科医师，伊讲郭先生哦，若是动作伤大，就有可能引起血管瘤破裂。对哦，你无讲我煞袂记哩。哎呦，神啊！即挂兄弟拢足顽皮，我会叫神啊，搁去看伊，转来病院吼。一定爱哦。知啦。你真正足关心伊的呢，细阿孙哦，应该好好甲你感谢。迄是因为伊是初三哥的好兄弟啊，我当然家己够关心的。哦。你紧食啦，我陪你。免啦，免陪我，我家己食就好啊。你去保养，哈。谢你啦。嗯，嘿嘿嘿，来来来，呜呜，来，大家太小声。肥啊，啊你先哪啦？你不是讲要食盐酥鸡变坚强的？我食袂落去。啊，即卖连盐酥鸡嘛无法度安慰你啊。伊是阮爸，伊最爱食盐酥鸡。我是讲要等伊出来的时阵，我一定要买盐酥鸡予伊食。哎呀，差在我就莫错啊，是嘞嘞。是我较是嘞啊，因为我爱食你才煮。啊，毋过我想着阮爸即马拢无法度食这盐酥鸡，我即马心内足艰苦。你艰苦不要紧，我甲成功，我拢会陪你的，吼。老爸，我即马无爸爸，我嘛无亲戚，我即马只剩你甲四舅哩。老爸，金凤、陈公嘛是你的亲人。我无资格，我你当然有。对啦，啊咱毋是讲好，大做伙咱就是亲人啊，咱是一个人嘞。
贵，我代替迄个害死恁爸爸的人向你回信的。其实迄个阿弟啊，讲啦，阿弟我讲啦，其实迄个人都是紧张的，伊嘛是我养爸。阿伯，你先冷静。先讲伊是无辜的，伊真正啥物拢唔知，着阮家己讲以后，伊才了解原来伊养爸做过遮尔侪歹代志啊。洪哥，你唔免替我辩解啦，这代志我冇责任。我伊是伊，你是你，伊做个代志爱家己负责，你免替伊担。对啦，你安尼对代志也无帮助啊，啊，变个人拢已经忘记啊。阿伯，成功因爸爸做的代志，甲成功无关系，是阿伯，无甲我甲金大文员处理好，才去害到恁爸爸。阿伯，你莫怪你家己啊，事情好讲过，这是阮爸爸家己的命，这是兄弟人的不归路。金大兄，阿伯甲我讲过。这是大人之间的文化，叫我卖个管，我也希望你赶快卖个管啊！好，咱无说因为别人的错误，影响着咱的感情，否则咱就是做一个对家己负责任、对别人有情义的人。是啦，咱就是有情有义的一家人啊！这，来个这，啊！哇，今晚上盐醋鸡这么香，啊，拢要给香掉。阿妹，来啊！去看阮爸，阮爸甲我讲过，讲这兄弟内底上重情义的，就是阿妹甲四姐。四姐常常去甲看，伊拢该烦恼内底大细项的代志。阿伯，代志拢过去啊，咱来向前看，看未来咱应该安怎做，才是对咱上好。好。所以金凤会叫我去做工程，林家碧就托好你，啊，小明姐啊，来跟你斗相共。阿哥，林梦。林梦，伊不要紧啦，伊拢看心情的，吼。你阿伯，凤哥同我甲我讲，细节的代志。我是不是爱去甲考驾，去住病院？免啦，你甲店顾好咯。对啦，阿妹，不要紧啦。但是嘛，咱大家拢甲家己的代志做好，安尼就是甲阮婿斗相共啦吼。你啊，好啊啦，啊无恁即嘛是安那？我严肃个拢无甲我捧场，你爱怎样？即嘛我的工课是做工地，唔是煮食呢，爱珍惜啦。爱珍惜啦，大家紧食。阿妹，多谢。阿妹，你吃。我吃饱，你吃得无？心情够较好，病情真侪啊！阿伯嘛知影你身体的状况，阿勇已经离开啊，我希望哦，伊会当好好照顾家己。阿伯，我要特别感谢你，伊知影因爸爸伫内面，拢是你来甲照顾。其实哦，拢是浩哥咧处理啊，我干那负责出面尔。即马想起来吼，就是因为伊甲金总的合作，阿勇才会当伫个内底啊平安度过几年。正常啊吼，嘛甲我讲过这个代志，也毋过我唔相信，想袂到竟然是真实的。耀哥，我即马甲你讲这，毋是代表我已经原谅豪哥，伊为阿勇做，迄是伊甲阿勇的代志，这无法度改变伊反背咱的事实。我本来两兄弟真了解阿豪。
也不过知影这个代志了，我所感觉我根本无了解伊，佮对伊有真侪误解。啊，想要做要创啥？伊甲我拍，叫囡仔回，这拢是事实。我伫靠豪哥较早是一个有情有义的人，也不过今嘛，就是一个背骨的少年。请进来。哎，陈校长，边啦，边啦。这位吼，就是我要介绍给你，啊，咧做广告吼，真专业的曾成功啦。啊，是是，张先生，你好，你好，来，请进来坐一个。去。张先生，咱是不是捌见过面啊？我咧感觉你有淡薄面相。我无什么印象诶。哦，无印象，上好。那可能是哦，我记唔着啊。不过无要紧，无影响哦，咱讲啥物。安尼，请问董事长，你想要做多一方面的广告？哦，阮公司哦，能去光电厂啦。我想要做一挂形象广告，吸引人来投资。哦，光电厂啊，安尼唔着甲并购恁同款。哈、啊，是同款无唔对啦，啊，唔讲哦，唔是竞争的关系啦，啊，大家只是哦，啊，赚同一方面的钱啊，这无啥问题啦。阿斌啊，多谢你呢。陈哥，你当先替阿斌做，卖继续啊，好。我尽量试看卖啊，阿斌，你这光电率呢，我嘛头一摆做，啊，不过这对我来讲嘛是有加分的。哇，是啊，足好诶，诶，阿斌啊。我这个哦，今天看你姐做大事情咧。啊，那安尼，啊是毋是当哦？拜托董事长，你别一挂电棒给阮，啊，那无阮的计划吼，真正会有问题呢。阿斌啊，我真正是个希望哦，会当甲你斗相共啦。要唔过连我家己的电棒哦，嘛都爱向哦多和健身黄总，还佫曾老师买啊。即马市面上哦，大部分电棒哦，拢会买去啊。以前哦，伊卖我个介绍，嘛无上嘞。哦，原来当初这个钱跟我同款咯。哇，安尼我了解啊。真是啥？我就等你来提案了，吼。啊，若是方便，我希望哦，是愈紧愈好。好，当处长，无问题。麻烦当处长，你留一下联络方式给我。我提案写好再甲你联络。还是还是，应该一开始就给你。来来来，这是我的名片哦。听到我的电话，来嘛有。好，多谢你。董事长，啊，那呢，阮就先来去啊。好好好。哦，多谢你了。啊，没啦没啦。张先生，我就等你的消息了。好。哦。来去来去。好。陈哥。好好好。暂时袂当有曾成功知影我甲老师的关系。那不一定会直接去做。金蛋的这么不好成功，表示讲，伊身躯顶一定有金蛋的秘密，无得卡，甲曾成功的亲生爸母无关的。成功啊！啊，虽然我甲董事长吼，拢咧做公电的，啊，不过吼，你唔免感觉为难啦。董事长哦，对我有温情，啊，伊的代志哦，就是我的代志，啊，我嘛真希望哦，伊会当愈做愈好啊。斌哥，这我了解啦。啊，对啊，斌哥，啊，拄只董事长讲的迄个多和建设的曾老师，你敢有熟悉？当然嘛，无熟悉。啊，我若是有熟悉哦，起码都唔免为着无电棒的代志，这么烦恼啊。啊，是讲，即马恁无电棒，啊，恁要安怎？啊，无电棒就害啊。无电棒哦，就跑做起电厂。我本来吼，佮掠做讲是董事长买去，想袂到吼，原来是别人。
我即马甲阿仙啦吼，拢头壳摸咧烧啦，唔知影要安怎才好。啊无，我嘛来想看其他的办法。所以你无法度啦，你无用你的功夫就好啦，哦。你即阵效率是愈来愈好啊！哈，无外久尔，你都有法度哦去找成功来替咱的店手做广告嘞，哦，你有影足厉害啊！因为这是老师哦，你交代落来代志，我当然哦要赶紧处理起来。诶，伫咧讨论的过程当中啊，敢有讲到太阳能电板的代志啊？加减有讲到啦，因为迄个时阵哦，阿斌嘛伫咧现场嘛。伊茫讲哦，我会当替伊找一寡电板啊。啊，佮敢若讲哦，是介绍成功互我熟悉，我嘛歹势哦，直接甲伊拒绝啦。我只好甲讲哦，即蹲电板的人哦，毋是我，我嘛都爱哦去向多和建设进会，伊听了哦，才肯放弃。是是。啊，敢毋需要特别甲讲你是找多和进会啊？哦，啊，我就想讲哦，讲一个名，伊较会相信嘛。以前因知影多和建设误会，对因来讲嘛是无效的啊。就算我找过来，那么无可能会满意嘛，对吧？老师想怎会特别讲起这件代志？可是什么所在，我不做好势。老师，即马新闻拢咧报，敢咧配合袂黄经理涉嫌贿赂、接受性招待。也阁违法超贷，即卖已经被剪掉了，连带走啊！那有发生这个代志？不止安尼，老油丸甲亚油丸的贵亚照嘛曝光啊，即卖拢在接受调查。那咱电厂的计划受到影响，可能含土的建设嘛会拖惨落。那是安尼，去影响到永利街的土地建案，咱的损失可能会上亿啊！在背后一定有人在运作，吼、哦！啊，你看嘞，我身后这边有两笔土地贷款，已经经你的手头，所以这个人嘛，真有可能是针对我。啊，这嘛贷款什么钱呀？已经有冻结啊！老师啊，我得赶紧哦去处理这件代志，我得先离开啊。别啊！你去查看卖，看看谁做的。啊，佮你了解一个黄金币，啊，佮有老议员佮叶议员因的状况，啊，爱确定袂当予伊讲出任何对咱不利的话。是。这个人一定爱找出来，爱予伊知影佮我做对的下场呢。你是不是也受到影响？阿斌，别着急，遐个钱哦，袂去影响着算好，也毋过会受到调查。啊，你讲有代志？我会尽好家己无代志。你明明知影这样做法有问题，为甚物讲硬要做？我做这个代志，拢是有意义的。我不管你甚物意义，我只要你人无代志。阿斌，讲着记得我交你的手续，一定要保管好。赶快去！我跟你结婚的所在。今麦拢什么时阵啊？你跟你讲这個。你先回答我，你赶快去。来去就好。哎，请问林文豪先生到底？我就是。哦，你就是啊。我是刑警大队的张队长啦。哎，请你等你跟阮协助调查一下。没问题。我找律师去。免啦，你伫公司等我消息。放心，我两早回来。
心灵像冬天，冻在伤心的空嘴，缘分倒袂过。就为你拢是苦天，我心我将心出发，开始做阵行。我绝对无送钱给黄经理啦，对对对啊！你是毋是收到创控的消息啦？黄经理拢已经甲阮讲啊，就是因为你送钱给伊，所以伊毋只来答应超贷给恁盛豪集团的。我无超贷啊，这数额买卖有那种实价登录嘞，毛其他资产哦，做连带保证啊。林大，真正要阁安尼硬拗吗？无啦，我毋是要硬拗啦。我只是哦，什么哦，解释给丁丽丽了解，这买卖经验拢足清楚的，完全是照规定个办理申请的呀。我嘛唔知洪经理哦，会决定哦贷偌济给阮，恁是不应该哦，去重新查一下。要是讲哦，你去问洪经理，想做要贷这数目袂啦？歹兄弟，冷静，我即马要问你另外一个问题。洪经理讲。你有带伊去喝花酒吧？我是哦，带伊去饮酒啦。因过迄拢是正常一般生理上的应酬嘛。伊那会认为讲是喝花酒啦？啊，我知影，可能是哦，我甲伊饮酒哦，饮到冤家，伊想要借这个机会哦，混淆车弯啦。就对了，你若是唔相信哦，会当去调店内监视器。应该哦，弄下来。我做土地开发这么多年，我一向哦拢足守规矩的啦。这个选择做绿能哦，嘛是为着哦要支持国家配合世界潮流啊。国家应该好好哦加鼓励才对呢，那会颠倒安尼来玩弄我。林董哎，你是不是玩弄的哦？等阮调查清楚了，自然就会知影。林队长啊，今仔哦是阮太太生日啦，厝内底的人哦，搁你等我等去切蛋糕呢，我无方便哦，伊才点上久啦。等你把代志交代清楚了，真自然就会当等你甲恁太太切蛋糕啊，敢毋是？我毋是跟侬讲啊，足清楚的啊。下个今天为了自保，一定会先保我出去，所以呢，就想办法把我堵掉。到那个时阵，就是我出手把班给堵的时阵。老议员甲叶议员即马拢去互警方约谈，搜索住处啊。林文豪伫咧配合警方调查了，即马已经交保啊。黄经理咧？黄经理是去用居民举报的。既然是实名检举吼，咱就一定爱甲找出，那你真咪对不起对方的勇气啊。虽然讲是实名检举，也毋过一般民众。应该是无法度摕到对方的资料啊！相公，我是保安民众，既然说咱是警方的人，一定要把对方的资料查出来。是。真好食的呢，虽然讲哦，小可阳春一寡，也不过这生意哦，一百分。哼，爸爸，你上无够意思啦！你讲要倒做，结果也是我一个人为头做到尾。恁爸咧无闲，你袂当怪。这个哦是爸爸唔对了，
后盖哦，一定陪你走，好吧？嘉熙啊，你讲来哦，大哥哥，你唔敢？叮！啊，这摆鸡卵糕是做甲无较水啦，啊，等后摆爸爸生你哦，我一定进步。你嘛。爸爸真爱你，永远永远拢爱你，你一定爱记得哦。爸爸，今仔日足奇怪呢。啊，就爸爸感觉我照顾不好你啊。我讲。来啊来啊，干嘛去？啊。对。一家伙啊，拢会当平安。大事化小事，小事化无事。第二个愿望，希望咱一家伙啊健康快乐。第三个，第三个袂当讲出来。这是我为你哦，准备的生日礼物。哦，啊，爸爸，你送这什么？做什么啊？啊，礼物搁这么粗，敢无较优秀嘞？恁爸送的，妈咪拢介意。好啊，妈咪替你讲话呢。嗯。应该妈咪挂起来。这是我送给你的生日，你也要保管好好啊，千万不能忘记。阿哥，我跟你讲过的话，你嘛一定爱记。你一定好。你是在讲啥物啊？哦，爸爸就是讲，唔通忘记爱切蛋糕。啊，对哈。阿咪，你先。好，来。喂，阿斌，什么事情？豪哥，你紧走。老师把那天枪击离婚的事情都撒给你了，现在警方已经为你到过去了。像啊，哎，林峰，别再开门。我跟你说，紧走，再换就不付了。爸爸，妈妈，你林峰，你回来。豪哥，你可以后面离开，我已经安排人在遐接啊。亚平，我交代你的事情，你一定会记哦。林峰，你还乖乖听妈咪的话。豪哥，无时间啦，紧走。龙总，龙等等，你讲有人未？你哪会当凊彩让人到了？
这是搜索票，还有拘票。我怀疑林文豪涉嫌教唆枪击，凶案就周秀敏，还有李坤耀。我即马请你好好啊配合我查。我爸爸无可能要杀阿伯甲阿姨啦，你莫胡白讲。林某 ，OK 啊，老弟，恁这边叫催流。是，好。妈咪，你管伊来不？阿斌，大姐那平安嘞？你可问我，我人经理甲老爷王爷资料，拢是你提供出去的。老师今嘛就写创互你死，才会去报警。讲昏的迄天被拍死阿瑶的枪击犯是你起诉的。伊都唔惊，我警察抓去了，该警出来。伊就连我都处理啊。你是安怎要甲他斗散啊？你嘛知影多和建设是用我的名做负责人，即马出代志啊！老师马上就找阿李李，爱我一个人担啊！我明早就甲你讲过啊，对伊来讲，你甲我拢同款，只是伊的机人。伊甚至阁怀疑我甲你联合起来反背伊啊！我对伊遮尔啊失重呢。结果是受到这种对待，我无可能再继续讲落去啊！那你即马怕什么样的做？我要做污点证人，我要用老师的犯罪证据来往外追。你还有啥物资料通我斗相共的？我遐资料，我过来收在你看，暂时无得提供你。一定要紧啊，趁伊未有准备啊。你敢知影？阮太太甲查某囝状况？我嫌我家己的亲人就唔敢联络啊，哪有可能搁关心甲你遐去啊？请你想办法去了解一下。尽量跟我太太斗阵啊！好啦，我尽量啊。你即马等你给警方通缉，手机啊应该嘛叫用监听啊。咱以后联络就用这个手机啊。我将相关的证据整理好势，咱保持联络。阮太太甲查某囝的代志，麻烦你。好，我会再甲你联络啊。阿斌，我接你电话，敢有安全啊？伊对囡仔的这样失踪，敢真正会犯规？你应该知影，我一直都会等你，希望你当欢迎家己。我的心灵像冬天，冻在伤心的空碎，缘分多未过。想问伊拢是苦甜，我心我从心出发开始做阵行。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彼此爱是了解头路。先甲边个你讲一声，想袂到当处长哦，竟然做出这种代志，我真正唔敢相信啦。啊，上乎我意外是，迄位金党的竟然是恁爸爸。是啊，
所以成功这阵哦，真歹过啊。我真正唔知影吼，有一定的关系。啊，若无我绝对也袂介绍你去当处长遐演戏头啦。歹势啦，无啦，边个是我较歹势啦？啊，你嘛是好意介绍我去啊，只是我的身份无适合。阿神啊，应该爱两早甲我讲呢。啊，伊就讲这是伊甲金代恩怨啦，无想要去影响到大家啦。啊，哪有可能会唔知？是啦，啊，即卖新闻都有咧报啊，豪哥去用通缉，啊，江总有人叫去调查，代志哦，真愈来愈严重啊呢。啊，你若讲哦，当处长是因为利益才挖过金代遐，我认为这阁有可能啦。啊，你若是讲哦，伊教唆杀人，伊啥物台对上紧的是家己结拜的兄弟阿信啊，这我是安怎哦，都拢唔相信啦。其实恁爸嘛有甲我讲，伊找我去的主要目的，是要甲我揪伫个身躯边的，才袂去牵连到阮爸甲苏三哥之间的恩怨。所以我咧感觉，伊应该毋是歹人。啊，若照说杀人的部分，我咧想。应该是阮爸做的，只是早一步把责任拢撒过伊恁当遐，回去都是替死鬼。豪哥哪有可能这好心？一百句话呢？当处长心肝真好啦，我感觉哦，应该是伊甲阿仙啊有啥物误会还袂透开啦。无啦，迄是你无够了解豪哥啦，阮婿早就咧怀疑啊呢。啊，我替当处长开车，我真清楚伊的做人啦。啊！社会我唔是无留过啊！啊！什么人好，什么人唔好，我敢会分袂清楚？哇！斌哥，你唔通因为豪哥对你有恩，你就听伊啊！无得开除你去做司机，是有私心的呢。是啥物私心？你讲？你甲你利用啊！要调查阮婿的行动啊！伊从来唔捌甲我问过这种代志啦！啊！是唔是你记忆无好，袂记你啊？金宝，啊！你刚刚我一句来一句去哦。斌哥，歹势，失礼啦！我知影你是我未来大舅啊。平常时任何代志我都会听你的，啊！不过今麦对有这种代志，我就要为阮婿的啦。好啦，到时哦，再看哦，像对像唔对啦。希望当处长平安啊，爱再当事情也完弄。耀哥。豪哥确定逃亡啊！阿嫂搁伫侦讯，我有啥可以去了解？若是有啥物消息，随甲咱通知。我安尼静下想起来，所有发生的代志，拢是阿豪的计划。伊拍算要扳倒金党的，只是想袂到金党的遮尔啊凶，甲你甲小兵调情的代志，杀去伊的头壳顶。耀哥，你敢会想想这啊？有一件代志你唔知啊，我伫结婚之前找阿豪参详。阮拍算要搬一出戏给金东来看。领出来迄天，第一批人都是阿豪安排的。伊听金东的话，找人来对付我，目的就是要得到金东的信任。头一批人无早钱，我嘛已经早就准备好要对付伊。原来你拢是串通好的。安尼为虾米阁有第二批出现啊？第二批人都是金东安排的，甲阿豪无关的。阿豪想袂到，金党诶，阁会安排人来对付我。原来阁有这段，无怪你哦，一直拢无对豪哥下动手。倒来遮个代志，嘛甲柠檬药片有关系。耀哥，你甲兄弟看遮尔重，希望豪哥嘛是真正安尼对待你。我试探阿豪几落届，伊拢无接到任何的线索。三哥，郭先生，啊，你啥物时阵要倒来陪伊啊？信龙，你过来上班啦？我要来巡房啦，巡了就要下班啦。安尼，我想来看小米姐。搁看啊？信龙这么关心你，你敢真正歹考虑一下？我来事情大关心啦。
你是忝吼？袂啊，我袂忝啊。啊，雷蒙教我好好啊。雷蒙应该嘛真忝嘛，伊倒去眠床，只下就困去啊。哦，我困就好啊。啊，因兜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简单来讲，就是因爸爸即马当咧接受调查啦。平常时看恁两个拢安尼斗嘴角，啊，伊出代志的时，你嘛是真关心伊呢。我哪有啊？我就感觉足烦的啦，毋是关心嘛，毋是烦恼哦，吼。佫定毋是呢？真的啊。啊，你在创啊？陈哥，阮无咧创啥啦，我差不多要转去啊。哎，我先来转啊，有代志靠我啊，哈。拜拜。陈哥，晚安。我来个水里。哎。你呀，你临走多久诶？你是不是搁咧烦恼李四外口欠我钱的代志啊？未得咯，就是安尼啊啦。这么晚，那警方因哪会过来咱家啊？阿兄之前当署长的查某囝来遮照顾，伊袂来啦。哦，二兄，你身躯唔呐臭酒味，阁有芳水味呢？你是走去迄种所在啉酒啊？恁离骚啦，逐工吼拢伫壁外体现起，啥物伊等来？离骚有时阵是对你讲的真正较歹听，态度嘛真歹啦。不是有时阵，那是逐工，逐工哦，看到我拢无好话呢。我真正唔知影讲哦，我到底是欠伊偌济啦吼。李兄，恁查甫人是毋是拢较喜欢迄种个性温柔的查某囡仔？当然的啊。哇，不管有啥物无欢喜的代志，伊哦，拢会听我讲，可以甲我安慰。就看伊查某囡仔，啥无佮意啦。心痛嘛是一种个性温柔的查某囡仔，嘛是讲啦，若是个性伤过欠卡，我相信嘛无人会接受。你所敢困啊？我唔知呢，我看电话敢那袂关啊。好啦，无你紧休困啊，我踮遮搁坐下。敢要替你倒一杯水？阿娇。你有跟我走去饮酒？你爱饮酒吼，我是无意见啦。啊，不过你的钱，要先去洗出来。李嫂，你遐一年伫外口无闲几工啊，即马先莫讲这，先好休困。啊，你有看新闻无？迄林文豪吼，甲蒋亚平应该上新闻啊啦。迄林文豪嘛，好人哦。够迄超贷，甲教唆杀人，迄江亚平啊，嘛互人带去要调查，迄做恶做歹哦，就是爱有报应。你讲啥报应？你来伫遮，我带伊转来啦。你伫讲啥报应啊？就是恁爸爸妈妈哦，这对哦诈骗集团。啊，李嫂，你敢讲两句啦？你又搁在？啊，你嚣张无？你抓准哦，我唔敢家己恁当。李嫂，好啦，你莫甲伊那计较啦。
咱先去。哎呀，你这小太妹吼，阮家也无欢迎你啦。哦，李社好啊啦，莫甲阿爷吵起来啦。紧去你啊啦。哎呀，啊、你哦，有甚款爸母哦，甚款囡仔？去你去你，莫搁讲啊啦。我这样，哎，紧去你啊！哎呦。来，姨妈，你莫甲阮李社话放在心内吼。我睏袂去，啊！我一直打电话给爸爸甲妈咪，啊，不过爸爸手机啊拢关机，啊，妈妈拢无接电话。好啦，咪毛，你先莫烦恼，你即摆先来家己照顾好，啊，等你爸爸妈咪个代志无闲煞，伊就甲你联络啊，好无？好啦，无代志啦。我的心灵像冬天。等哦，是汉堡，你应该该吃。姨母，你爱加减吃一挂，袂当拢无吃。吃袂落。阿伯，较早。嗯，姨母。啊，我遐袂记，阿丽哥哪有讲哦？你要暂时住喺阮家。哎，你吼、哦。祝你安心啊，大哦！阮大家吼拢真欢迎你哦，哦。多谢，我今仔日就会走，我妈咪一定会来。工厂的吼，一定会无代志啊！来，先食早顿啊！啊！我真正食袂落啦，这也陪你食。妈咪。无代志，无代志。妈咪，人毋是好好转来。康叔，多谢恁照顾恁妈。袂啦，这应该啦。妈咪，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？爸爸咧？恁爸即摆无甲我联络，我嘛毋知会伫倒位啊。免烦恼啊，伊绝对袂有代志。警察要抓爸爸，我哪会袂烦恼啦？难怪你做，哎，柠檬柠檬，你真卡认真哎！你爸今麦出来哦，妈咪会斗相共，我会去找伊。出来今麦无安全，你先留伫遮。安尼我嘛陪你去找爸爸。你跟我做伙去，干会让恁爸伫遐半手。柠檬，啊，你要听妈妈的话，留伫遮哦，啊，互恁妈妈哦方便去处理代志啦。阿斌，怪麻烦你几工。哎，讲什么麻烦啦？阮大家哦，拢真欢迎柠檬啦。你放心，我一定甲照顾好势。多谢。柠檬，你听我清楚，自即摆开始，首善阿伯就是你的监护人。你不管做什么代志，一定爱问过伊，一定爱听伊的话，知无？我知。啊，你一定要回来哦。你甲爸爸都袂当摆地话。我当然会回来啊，嘛会带恁爸做伙回来。也甲大哥讲，等恁回来，我会做家人搁庆祝。啊，这摆会做甲比生日迄个搁较好食。好。来啦，林某，大家乖吼。雅萍姐，你放心，我会甲顾好诶。工作诶。啊！你要哪找董事长？啊，敢有需要我斗相共啥？多谢，有需要我会讲。我等去找一撮，看有啥物线索会当帮助阿豪。哎，乖乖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
你们哦，乖，来，谁？俺家早顿吼，买个烤肉哦。嗯。来，小姑用你吃。对了，您吃了啊。老师已经和人约谈啊，你若看到，马上跟我联络。阿明真正出面七情简单啊，安尼，伊嘛无法度回头啊。喂，你哪会拢无开机啊？我已经指证老师啊，他已经嘛和人约谈，你赶紧把证据交出来，让伊一刀毙命。警方那边已经有较简单的金流记录，安尼敢阁无够？迄无够啦，伊会当甲责任撒予别人，甚至讲是别人甲偷花，爱有迄种会当甲金党本人牵做伙证据较有效啊。你先等我的消息，等我证据收集齐全，再阁甲你联络。你一定要紧，即卖阮一家伙仔的性命嘛有危险。我知。餐厅中早就开门，希望也袂记，嘛不知你们今麦安怎？希望所有人拢平安。实在你忙到今麦，头一遍看伊安尼，伊是无电哦。伊唔是无电，是变大汉了。变大汉，干嘛呢？啊，咱若是家庭拄到一挂变故，就收一个变大汉，你嘛同款啦。啊，歹势啦，我讲唔对话啊，是的啦，歹势啊。啊，尚云姐，阿妹。对，尚云姐，你当村友？是啊。秀敏啊，啊。你哪会无伫咧病院倒的啊？啊，你行来行去，敢会坐床？有需要讲这么白？是啊，问过医生啊，医生讲会当回来休困啊，大家免烦恼。哦，啊，就算会当出院啊，你嘛伫咧厝的倒好啊。啊，你来遮创啥啦？我都烦恼临门，我倒袂掉啦。我无代志啊，阿姨，你免烦恼啊。别管，啊，临门伫恁家敢有乖？有啊，伊真乖嘛，真听话，佫有帮我洗碗佮流口汤嘞。哦，你无袂歹啊，大汉哦。是啊，足捌代志个哦，知影住伫个人道，都爱共斗相共，做厝内面个工课。方哥有讲啊，人若是拄着厝内有变故，拢会变大汉。喂，这就免佮讲啊啦。哦，我嘛想要甲柠檬鼓励啊，自从爸去天顶做仙了。我家己嘛会受足侪代志。阿飞，阿你敢袂当替我准备两杯热巧克力？无问题。我嘛来倒西工啦。林某，其实阿飞讲了无唔对啊，人生无可能一帆风顺啊，就是要经过考验，你拄好趁一个机会，我会晓独立，我会晓家己面对代志，看要安怎处理，你安尼才会愈来愈大汉。我不爱大汉啦，我今日希望爸爸甲妈咪会当伫身躯边啊。为什么阮家会变呢？不爱啦，我不爱啦。麦考，考无就解决问题，顶多是增加别人的负担。你应该去思考，是毋是让我这件代志去学着物件，毋是干那样考？社会真现实的，就算讲你考甲无目屎，嘛无人会同情你。吹你心肝像针尾，想起两人的甜蜜。
暗暝有你的气味，心想的全拢是你。伤心的空嘴，缘分都未过，无情来创治。我的心灵像冬天。安怎的心，予咱斗阵相伴，思念的你。越来越晚，不怕路歹。